噜，超好穿的，真的好舒服啊！哎，这个是上礼拜的那个机能裤，相信应该你们都有买。然后今天也是帮你们就是配这个最新款的这种棒球衣，长版 T 的穿搭给你们看，机能然后可以外穿的。它是交叉的，交叉腰这边压腹功能，小腹运动。哦、这个看 Kiki 的就很明显，你看它这个真的很修饰哎。那像这种啊，它跟内搭裤的差别就是很明显，是你看它穿起来是不会有黑美的。对，它穿起来是不会有就是跟裤裆黑美的问题。对，现在真的就欧美真的很流行这种，就是像是这种韵律裤，然后还是瑜伽裤，对，就是当平常外穿裤直接都这样子穿。它腰头这边，它当然就加压的部分，当然加压的部分就比较紧一点，可是不会让你觉得不舒服。但是大腿这里你可以看，它还是整件都还是超弹，真的很好穿。我有穿去打羽球，非常非常的舒服，而且完全不会闷热，就是你运动过后不会觉得说里面好闷热、好湿的感觉。对，它是双侧线哦。它是双侧线，然后刚刚听说它这个啊，它这边腰的部分过疼的地方啊，要慢慢顺。我觉得它的很重要原因是因为你上腰之后，这样子你的裤头它是完全不会往下滑的。对，你看它这边就真的都很包这里的部分，然后你看它在臀部的这里呢，是有一个加压提臀的概念，你穿上去真的会有那种好像把你提上来。我在穿的时候会跟玉婷说，哎，那个屁股都要拨一下，你就是把屁股的肉往上拉，这边就会我觉得会有那种提臀的效果。真的，正面是小腹运动，背面是蜜桃臀制造机。真的没错。有一共有四个色，然后分也是分四段尺寸，然后二 L 样样实穿，穿 XL 是没问题的，赶快去买。对，然后我们的上衣，这个礼拜的上衣颜色超可爱，一样 KIKI 家的，它是棒球 T， 很可爱，然后长度啊是包括屁股的，就像我们这样子啊，直接配到这样子这种可以外穿的机能裤，放一整身，非常可爱。平常休闲穿还是直接穿上去运动都完全没问题，可以直接穿上去跑步。然后上衣的部分到二 L、三 L 都可以驾驭，然后两侧开叉啊。那我必须得说，这款另外还有这个可爱的黄色、桃红色跟蓝色，好不好？试试看两色系，就是选色困难的。没错，好，推荐给大家，我们整身好穿又好搭，希望你喜欢，拜拜。